内部器官图来源：教育部教典，整理台语文志工队。大脑、大脑、小脑、小脑、缘脑、缘脑、头壳喙、头壳喙、蓝喉、蓝喉、气管、气管、心脏、心脏、肝、肝、胆、胆、大肠、大肠、结肠、结肠、毛肠、毛肠、直肠、直肠、毛肠尾、毛肠尾、小肠、小肠、腰尺、腰尺、12指肠、12指肠、胃、胃、鼻、鼻、肺、肺、食道、食道、腰子、腰子、膀胱、膀胱、尿道、尿道、卵巢、卵巢、子宫颈、子宫颈、子宫头、子宫头、阴道、阴道、子宫、子宫、输卵管、输卵管、膀胱、膀胱、输精管、输精管、裂泡线、裂泡线、尿道、尿道、懒觉、懒觉、懒趴、懒趴、懒核、懒核。